Hello， 同学们好。这是一款典型的空调器室内机控制电路当中的微处理器。这种微处理器它是控制电路当中的核心器件，又叫做 CPU。内部呢，它结成有运算器和控制器，主要的功能作用是用来对人工指令信号和传感器检测信号进行识别处理，并转换为相应的控制信号，对变频空调器整机进行控制。在这个结成电路的表面上有一些字母和阿拉伯数字，那么这些数字它实际上是表示结成电路的这个型号。我们可以通过这个结成电路的手册来查询这个结成电路的各功能角的这个作用及参数。对于结成电路的这个引角排列，我们这里有一个规律可循。在这个结成块的一端，它有一个圆缺口，那么印字面朝上，那么圆缺口对下来的这一个就是这个结成块的起始角，就是我们说的第一角。那么逆时针我们数过去1、2、3、4、5、6，数到这一排的最后一个角，那就是这个21角。21角再绕到对面，这就是22角。再这样数过去，数到上面这一排，那么这个位置的这个角就是末尾端，就是最后一个角。一般双力直插的结成电路，起始角和末尾角都是对应关系。在这个结成电路手册上，我们可以查找它们的各功能引角的这个定义。比如说这个一角它是片线信号端，二角那是时针信号端，三角是数据输出端，四角数据输入端。每一个这个引角它的功能我们都要把它查找出来，并且要进行了解。特别是这个电源 VDD 角像这个42角，这个角呢就是这个电源供电角。我们往往呢就是要测试这个电源供电角是否正常，从而来判定这个结成电路的工作状态。像这一排这个角位都是控制信号的输入和输出端的这个功能角。好，更多的电子知识关注梅一灯，我们下期再见。